你以后要是真嫁不出去，我娶你，行吗？啊！你轻点，大孩子。我轻点，他能长记性吗？不能挠。别人家的小孩受了委屈，妈妈都心疼，他不行，你就知道让我长记性。不能哭，这眼泪伤皮肤。我就哭。 这么多天了，一句好话都没有，东西给我扔了，肉也不让我吃，现在哭还不让哭了吗？你冲我吼什么？吼什么？我让你过敏的，是我给你弄的吗？你再凶我，我不理你了。哎哎，你干嘛去啊？哎呀，你赶紧跟着他去吧。哎呀，孩子这会儿难受着呢，哭会儿就好了。那你赶紧跟我回来。干嘛去？你帮我给他弄点他喜欢吃的呗。哎呦，真是的。 别哭了，眼泪一拉，多疼啊！可疼了，口罩摘了，我看看。丑！你什么样我没见过呀，小时候满脸鼻涕泡，我还带着你玩呢。这大夏天的。 戴着口罩不更严重了吗？跟我说说，为什么哭？你说呢？把你没当成，别毁了，我妈还老骂我。主要哭什么？当然是翻译了。我之前那么期待，整个胡同都知道了，现在没当成。 多丢人呀！没什么丢人的，过了这周，我保证所有人都不会记得这档子事儿。我怕别人忘了，老师忘不了，出国留学机会都没了。机会留给有准备的人，你没当上翻译，但是做了这么多努力，肯定不会白费，只是缺少了一次实践的机会罢了。再说了。 你要是想练口语的话，我妈也可以帮你啊。那我这脸怎么办呀？我要是脸好不了，我怕以后就没有人要我了。你才多大点人呢？ 就惦记起这些事儿了，你担心嫁不出去，成吧。要是真有那一天，我娶你。 你以后要是真嫁不出去。 娶你，行吗？我看行。走吧，回家吧。谢谢老板，记你账上了。